这个短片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有关于 VPN 到底要开在哪一端呢？这种知识其实大家常常会问。那包括我一开始自己也觉得，哎，到底我这一支要开 VPN 还是这一支要开 VPN？ 那我们今天就来解析电脑端与手机端两边它的 VPN 的开启的逻辑大概是怎么样。假设说你有一支手机 4G 的，它插着信卡，那你要给这一支拿来玩游戏的手机上网的话，那这个是 VPN 的 logo， 你不用在这里开，你要开 VPN 的话是开在这一支，所以你不用说，哎，这里开，然后这里也开 VPN， 你不用做到这样，你只要一端要玩的那一个去开就好了，你就不用两边都开。那相对的，你这一支给它 4G 信号，那它吃的是 WiFi， 那也是它开就好了，这就是手机开启 VPN 的一个观念。你不用说啊，全部都开，那样子是不对的。然后再来，假如说是电脑的话，电脑一台桌机，你开模拟器来玩，那它的 VPN 到底要开在哪里呢？电脑端的 VPN 是长这样子，这个叫 SOFTETHER VPN， 这个就是电脑端桌机的那个 VPN 程式。那你如果开模拟器的话，你就是电脑安装一个模拟器，假设是 BS 好了，那你要去下载一个它手游，应该说手机专属的一个 VPN 工具，你要把 VPN 开在这里，所以你这一台就不用开 VPN。 这个概念就跟刚刚在这里思考的是一样，那只是说它把这个模拟器置在这里面而已，所以要开 VPN 的是这个模拟器，不是电脑。然后再来，如果你单纯只是电脑要上网开 VPN， 你就是只要去灌一个这个SOFT， 我把它放大 SOFTETHER:VPN:CLINET 啊，这个是一个免费的 VPN。 你如果要单纯让这台电脑可以开 VPN， 就是去安装这个东西，然后把它连到韩国线路就可以。那如果是模拟器的话，你就是要把 VPN 开在这里面，那你要去下载一个叫做 OpenVPN OPEN:VPN， 你就可以搜寻到。那这个东西只有在 Google Play 的商店里面可以抓得到。那你如果是香港人的话，你没办法抓，因为你香港现在已经被中国处理到不太像香港了，所以香港搜寻不到这个 OPEN:VPN 这个工具啊。这是之前人在坐车在镇，他跟我讲说他在香港的商店里面找不到这个 VPN 工具，没办法，因为 他已经被中国化了，而且相当严重。这就是香港人现在最惨的一件事情，想要下载 VPN 竟然找不到，所以你可能要用其他管道去下载这个工具，例如说，哎，你去办一个韩国地区的 Google Play 商店，或许你就可以下载到。好，那以上就是这个开 VPN 的一个逻辑啊，跟大家分享到这里。那详细的，你如果想要知道说在手机端如何去开 VPN， 你可以在我的频道里面搜寻 VPN:暗黑复仇者。为什么我要讲暗黑复仇者呢？因为暗黑复仇者是学习 VPN 的一个极致境界啊，就是你只要会翻暗黑复仇者的那一个墙，你就有办法征服全世界的有关于所去的这件事情了。好，简短的分享跟大家介绍到这里。